第十二题，功率用下列哪一句话来说明最正确？我们晓得功率的公式是 P 等于 T 分之一，一就是能量，也是做功的大小，做功的结果会造成能量的改变。那么就可以看得出来，这就是显示出我们做功的对时间的关系，也就是我们做功的快慢。因此，第十二题问我们说，功率用下列哪一句话来说明最正确？我们答案选择的是 B，做功的快慢。